欢迎恩熙，你好。谢谢各位老师，谢谢、你好，恩熙。哪有各位老师，你看重影了吧？怎么看到美女就迷糊呢？不是，因为拍照的不是各位老师吗？好，欢迎那个恩熙来到我们的天猫双十一惊喜夜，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好不好？Hello， 大家好，我是邓恩熙，很开心今天能够见到大家。那今年的这个参加双十一惊喜夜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惊喜要带给大家？其实今天大家也看出来，我的这身衣服跟我们的舞台其实是有一个反差感。是的。然后我们的主题其实是偏活力，然后少女的，也请大家期待一下。我说的对吧？我没记错。可是活力和少女跟这身古装的关系，怎么古装就不能活力和少女了吗？所以有反差感呀。好嘞，那接下来请移步到我们的这个时空凝结的区域，完成我们大片的拍摄。这边。注意台阶。真的是反差哈，用古装来诠释活力和少女的这个关键词。没错，今天恩熙给我们带来的是应该是不一样的舞台哈。哇，像不像漫步在这个花园当中的这种古代的？没错，他好像是第一位穿古装的嘉宾吧。对，是的，今天来到我们红毯直播间的第一位嘉宾。那接下来呢，有请我们的生生小朋友小小摄影师来完成你的拍摄。来，生生小朋友在之前也为我们带来了非常多的好看的让人惊艳的大片。是的。给很多的嘉宾和艺人都完成过他们的这个妆造的部分。那这恩熙的这一身非常搭。是的，跟这个。好，三二一，谢谢谢谢生生，谢谢恩熙。也非常期待今天晚上恩熙给我们带来的又有反差感的，同时又有少女和活力感的，又少女又活力又古风不一样的舞台。谢谢谢谢。